小儿咳嗽和大便有什么关系？盛亚玲，小儿科主任医师。小儿咳嗽呢和大便的关系呢，在中医它会讲肺与大肠相表里，所以呢，如果是大便不通的话，就是腑气不降，然后肺气郁结就会咳嗽。但是在我们西医上来讲的话，咳嗽呢，要不然就是感染，它分细菌感染、病毒感染，要不然呢，它就是过敏因素可以导致咳嗽。另外呢，就是支气管的异物里边也可以导致咳嗽。大便干结呢，在西医主要讲的主要是胃肠道的菌群失调。我们的饮食上就是说纤维素吃的比较少，水喝的少，引起大便干燥，所以呢大便就不容易排出来。所以呢就在西医上，咳嗽和大便的这个干燥没有特别有紧密的这种关联啊。一般大便干燥，我们就会让孩子一个是改善这个饮食的结构，就是多吃纤维素和水果一类的食物。1岁以上的孩子呢，就有金双歧这一类的调节肠道的菌群的这个功能。专家提示：一、大便不通是腑气不降，肺气郁结就会咳嗽。2、咳嗽主要是感染或过敏，过敏因素可以导致咳嗽。